我想这个案子啊，真的是谈了很久啊。那个在第二次的专案小组的时候，已经有更明确的一些重点。那我想今天那个前一集也差不多是根据那个方向来做。大概原来如果我记忆没错的话啊，大概这个案子啊，这个延长的这个部分啊，过去是有很多不同层次跟不同的看法。最高的一个层次呢，从专业的观点是认为这一段根本不需要兴建，因为他那个从专业立场要花100多亿，刚刚也有一些观众反映，才距离那么短就花，这个是排挤其他的一个建设经费啊，就是说你就是为了这样的短，那么好像效益不是最好，就是更大的成本，所以这个是一个层次。但市政府就是当然为了现在都是政治考量啊，那所以大概就是这样，不敢太多强调，这是一个层次。那第二个层次呢，就是刚刚讲的，就是说本来发展局呢是希望利用这个公共的建设也带动地方的一个更新，把房子旧的房子一起，这个本来是好意啊，是善意啊，但是因为这个地方R4那个结一的地方很特殊，因为那时候房子的建刚好就是有很多的故障，那么建设公司的中途倒闭了，所以他就很多就是比较便宜的卖出去，然后这个承购的人呢又中间又转手，当然有很多转手，所以到底是这个权利刚刚就是有很多故障，所以他们有的人是说我交税了，可是我没有拿到地权啊，地也土地所有权，那么刚刚一个好处就是地主了，他们的代表也想说他们愿意跟这些住户那好好来协商，他们也有很强烈的意愿呢，希望如果能够搭上这个班车啊，能够好好更新了。不过我想这个在谈的话可能非常久，我们知道这个更新案或者权力的这个纷争的这个讨论常常不是短时间能够解决，不要说我们失权了，就现在我们国家的中央政府跟地方政府为了裁员的问题也是在那里谈得不休，事实上中央政府给台北市已经很多很多了，可是每一个都会的政府还是觉得不满，是吧？我们好市长还是觉得你中央照顾我不够，现在因为财政划分了还是觉得不够，所以这个怎么说呢，这个是真的永远都不够了啊，永远都不够。所以这个情形呢底下我是想刚刚这个承办单位了啊，两个单位他们解释的我想也是相当合理的，就是说如果他们以后可以谈成，那他们也可以用专案的来办理这个更新案子，因为不妨碍。但因为这个明年呢大概可能开始就要动工了啊，如果没有大的变动的话，大概好像这个案子已经开始要来做实施了，这个也就保留有一个弹性啊。那这用地变更的方面呢，那我想上次我也曾经有过这样，就是因为这个地方很大片都是住宅区啊，那如果是有一部分容许它的这个使用，那么这样也可以比较有弹性，将来发展也比较有弹性。那么但是容积率呢，他们刚刚发展局啊讲是说限制于说过去即使有300多公顷变更为商用性，还是原使用区的啊，那种那好像这个又是啊另外一种限制啊，又限制，所以好像容积率又没有办法解决。所以我刚刚也跟这个我们的这个徐委员，我们也在开玩笑讲，像这种问题啊，在大陆比较容易解决，因为他土地都是国有，那种，因为
长江大坝啊，要兴建大坝，搬迁了100多万，这个在我们台湾是不可能的事情，才有100多万。我曾经也去参观他们大门的这个搬迁区、重建区，我问过他们老百姓，我说你们现在政府要你们搬重建，你们满不满意？他们说可以接受。啊，为什么可以接受？他说我住的比原来好，比原来宽敞，我为什么不接受？因为他全部政府都，因为特别是为了公共利益、公共政策、公共建设，他提供你更好的处置的方式，所以他们这村里都已经盖好了。那么整村的迁村，你说在台湾不可能的事情。那过去有很多为了防洪、为了些什么，那个反正就是吵吵闹闹，没完没了。那是说，民主的国家有它的好处，共产国家也有它的好处，它的结果是这样的。所以，但是我们这虽然是开玩笑的话，但民主的国家还是要用更民主的方式去解决的。所以我是想，我们发展局已经保留了一点弹性，如果您的地主那个地方啊，这个那个公益能够谈成，将来可以用专案来办。那至于这个七楼的这个地方，好像就是一个卡住在这个容积率不够的问题，也就是分配的问题。我们现在法令的确是非常矮的，我个人的浅见呢，是说如果它有特殊的一个公共利益的话，不然多放宽一点。因为过去经建会也有过这个研究，因为过去这个容积率啊，它常常是用那个建筑技术管制的办法来建的，所以它比我们使用分区管制规则以后，它都高过很多。如果是完全是很矮板这样子的，那永远跟进就很难。所以我们现在更新的计划就一直在加容积率的努力。我们现在最大不能超过2倍的啊，2.1倍，那普通是1.2倍是这样。但是我是觉得的哈，看能不能有通案的检讨。如果它有特殊的一个公共利益，那我们就觉得甚至这个多放宽一点的关系。另外一个解决的方案就是我们住户啊，我们住户也可以出一部分的资金钱来买这个容积率，这个问题就解决了。不要像过去说我就是等着你政府来帮我忙的。如果是我是觉得这个很有意义，我为下一代着想，我付一点钱来买容积率，那这个问题容积率也就解决了。你华丽没有办法完全解决，那我现在想像私人买一样，我来解决我的这个问题，甚至都可以做多这一点。那我们政府呢，这个地方的这个容积率从宽来放，但是不是我给你，而是你来买，那这个问题不就是也是解决了？所以我想这个应该是都可以解决的。这就是利益的问题，钱比较这个是我不知道容积率国家定下来的话可以买。这个修委员，那我们为什么需要定这些东西？什么东西都论斤论两论两买，有钱就可以买到。我们决议局里面有提到说，那个2倍半的公告限制。